方瑶，嫁给我吧！陆明，我方瑶堂堂系花，追我的人从这里都能排到法雷，你一个养猪户，我能跟你谈4年恋爱，已经很给你面子了，你竟然还想娶我！哎呦喂，我当是什么宝贝呢？原来是这么个玩意儿，就这破钻戒也配跟我们瑶瑶求婚？陆明，我也不跟你废话了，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你把你家养猪场卖了，所有钱都给我当彩礼，你入赘我家改跟我姓，我还能考虑一下。要么我们现在就分手。老陆，儿子终于毕业了，这下总可以告诉他家里的情况了吧？这10年，每次见他，我都特意换上了旧衣服，把首饰收起来，以后可算不用再藏着掖着了。以前怕他知道家里有钱就飘了，不肯踏实读书，才决定瞒着他。现在他大学毕业，学业有成，是时候告诉他真相了。我们家如今可是畜牧业里的头部，儿子要是知道了，肯定高兴得不得了。前边这是在干什么？怎么围了这么多人？老陆，你看，是儿子，他在求婚。正好，我倒要看看能让我儿子惦记4年，省吃俭用养了4年的姑娘到底是什么样。陆明，我也不跟你废话了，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你把你家养猪场卖了，所有钱都给我当彩礼，你入赘我家改跟我姓，我还能考虑一下；要么我们现在就分手。瑶瑶，你怎么还给他留选择啊？你不是早就想跟他分了吗？急什么？我现在还没找到合适的下家呢。再说他家那个养猪场怎么也值点钱，等他真卖了，把钱都给我买了东西，我再跟他分也不迟。把养猪场卖掉？方瑶，你怎么能说出这种话？那个养猪场是我爸妈一辈子的心血，也是我将来想奋斗的事业，怎么能卖掉呢？你要是连这点牺牲都不肯为我做，那还谈什么爱我？干脆点，要么卖掉猪场，要么分手，你自己选。太过分了，这姑娘怎么能这么说话？我们家1没偷2没抢，她凭什么看不起我们？我去跟他们说清楚。先别去，老陆，你拦着我干什么？你看儿子被他们欺负成什么样了？我要看看，在他心里，到底是爱情重要，还是他从小的理想重要？如果他为了这个女人连自己的根都能丢，那这个1000亿家产，他也不配接手。这4年，我每天下课就去送外卖发传单，你想要的名牌包、口红、项链，我哪一样没给你买？是你自己愿意的，我又没逼你。是我傻，我以为真心能换真心，原来在你眼里，我所有的付出不过是一厢情愿的自我感动。不然你真以为我看上你这个人了？要不是你每个月心甘情愿把所有钱都给我花，我早就跟你分了。原来在你眼里，我就只是个提款机。我就说方瑶平时那些大牌哪来的，原来全是陆明给买的。陆明平时连食堂荤菜都舍不得点，天天啃馒头就盐菜，这也太不值了。原来儿子这大学4年过得这么苦，他怎么都没跟我们说过。我受不了了，不能让他们这么欺负儿子。够了，你们太过分了。陆明这4年对你有多好，大家谁不知道？他把奖学金和兼职挣的钱全都用来给你买东西，你凭什么能这么践踏一个人的真心？沈念，你有病吧？这是我和陆明之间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我只是看不惯有人把别人的付出当成理所当然。养猪场出身怎么了？靠自己双手赚钱养家，比某些只会花别人钱还嫌东嫌西的人可高尚多了。陆明，我看过你发表的生态养殖论文，写得非常有见地。如果你以后想在这个行业发展，可以随时联系我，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好，谢谢。到底有人帮我们儿子说了句公道话。有人帮是好事，但路必须要他自己走。希望儿子能处理好眼前的事吧。陆明，我再问你最后一遍，卖掉猪场还是分手？方瑶，你追求体面的生活我不怪你，但你不该看不起我的父母和我的理想。
那个养猪场是我爸妈一辈子的心血，我不可能卖掉它。我们分手吧。你说什么？陆明，你疯了？为了一个破养猪场，你要跟我分手？不是我要跟你分手，是我看清了你的真面目。从今天起，我们两清了。陆明，你别给脸不要脸！瑶瑶愿意跟你在一起是你的福气，你还敢提分手？你离了瑶瑶，你还能找到更漂亮的女朋友吗？吵什么吵什么！我就说怎么围这么多人，原来是你这个穷小子缠着我们家瑶瑶不放。我早就跟瑶瑶说了，你们不是一路人。小伙子，做人要有自知之明。我们家瑶瑶从小娇生惯养，以后是要过好日子的。你一个开养猪场的，给不了她想要的生活。太过分了！他们凭什么这么欺负我儿子？敢这么欺负我儿子，我会让他们付出代价。爸妈，你们来了。这俩人看着不像普通养猪的，穿的比咱们还好。刚才我还在想外边那辆豪车是谁的，不会就是陆明父母的吧？你们就是陆明的父母？怎么，有问题？没问题，就是想问问你们到底是做什么的？我们家确实是开养猪场的。我还以为是什么大老板呢，闹了半天还是个开养猪场的。我说你们两个开个养猪场穿的这么讲究干什么？怕不是专门来学校给你儿子撑场面的吧？装的再像也没用，养猪能赚几个钱？还学人家穿高仿？我看你们这猪场怕是也就刚够维持生计吧。陆明，你们家可真够可笑的，为了骗我跟你结婚，居然全家一起演戏，真是笑话！你们连真货假货都看不出来，就这点眼界，也敢在这对别人指手画脚。老方，不对劲儿，他那西装一点褶子都没有，手上的表我在商场见过，几十万一块，难道都是真货？不可能，养猪哪买得起这些？肯定是高仿撑场面。不过万一他家猪场真赚钱，先别把话说死，让瑶瑶再吊他一针，真有钱就不亏。我们也不是不通情理的人，只要陆明现在当着所有人的面答应卖掉养猪场，入赘我们方家，我就同意他跟瑶瑶继续交往。没错，刚才陆明说的，我们可以当他是没想好说错了。现在我们给你们儿子最后一次机会，你要是识相，就赶紧答应，不然这辈子你都别想再见到我们瑶瑶。别犹豫了，赶紧做决定。我们公司董事长的儿子可还单着呢，跟瑶瑶正好般配。再等一会儿，我们就直接带瑶瑶去见少东家了。瑶瑶，那可是董事长的儿子，真正的有钱人。等你嫁过去就是阔太太了，可千万别忘了我这个好姐妹，给我也介绍个条件好的。放心吧，这点小事儿还能忘了你？等我真嫁过去，咱们早就不是一个圈子的人。你这种只会帮我拎包的人，以后也没必要再扯上关系。难道4年的感情真的让他动摇了？儿子，你不会真想卖了咱家的养猪场吧？妈，你放心，我说得很清楚了，我这辈子绝对不会离开我的父母，也不会放弃我的理想。我以我的父母为荣，以养猪这个行业为荣。好儿子，没让我失望。好得很。既然你这么不识抬举，那我们也没什么好说的。从今天起，你跟我们家瑶瑶彻底分手。没错，我们家瑶瑶条件这么好，以后肯定能找个门当户对的好人家。你就别再痴心妄想了。我痴心妄想？你们家瑶瑶一边心安理得的用着我攒钱买的东西，一边却又看不起我的出身，吃相难看到这个地步，是个人都对她妄想不起来了。当初是你自己上赶着要给我买东西的，我又没逼你，怎么？难道你还想让我再还给你不成？那些零碎东西你用了就算了，我也懒得跟你计较。但这枚钻戒是我准备求婚的，意义不一样，必须还给我。什么戒指？我没拿你的戒指，刚才不是在地上吗？我刚才也没看见什么戒指，你找我们干嘛？所以我说你们吃相太难看。周雅，刚才这么多同学都看到了，是你捡了那个戒指。我刚才明明看到周雅捡了那个黑盒子，还举起来晃呢。捡了别人的东西说没看见，什么人呢？给你，谁稀罕这破东西？等瑶瑶嫁了有钱人，随便一个戒指都比你的强100倍。这枚戒指是我用奖学金买的，本来以为能送给我想共度一生的人，现在看来，它确实配不上你想要的生活，你也配不上我这4年的真心。咱儿子是好样的，是时候给他说出真相了吧？先不急，方瑶知道咱家有钱，肯定会回来缠他，我们再等等。我怎么被他一个眼神吓住了？不就是个养猪的吗？儿子，别难过，那种女人不值得。对，男子汉大丈夫，拿得起放得下，这点事儿不算什么，以后会有更好的姑娘等着你。爸，以前在他身上花的钱，我就当是买个教训，以后我会好好干，把咱们家的养猪场经营好。傻儿子，
这从来都不是钱的事儿，是他们不该这么侮辱你。不过既然你这么说，爸支持你的决定。等你做出点成绩，爸再给你添一笔创业资金。对，你不是一直念叨着想搞生态养殖吗？爸妈都支持你。咱们家有现成的猪场，还有这么多年的技术，你想怎么干就怎么干。谢谢爸，谢谢妈。如今毕业了，我就扎进猪场里好好干，一步一个脚印来，绝对不辜负你们的期望。糟了，本来打算今天跟儿子坦白真相，怕他不信，特意提了这辆新车给他个惊喜。结果刚才临时改了主意，这下不会像露馅儿吧？早知道就开咱家那辆拉货的旧皮卡来了。爸妈，你们怎么不走了？站在人家车旁边干嘛？这不是别人家的车，是咱家的。咱家的？你们什么时候偷偷买的新车？这个车标我好像在哪里见过，多少钱来着？这车我好像在网上刷到过，这一辆下来能顶咱们市区一套房子了吧？坏了，这小子平时连车标都认不全，怎么还能记得价位？完了，要瞒不住儿子了，要不咱们大牌从宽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是不是你们怕我毕业被同学看不起，特意跟朋友借来的车，就为了今天给我充个场子？对，还是你小子聪明。这是你王叔叔刚提的新车，我软磨硬泡才借了一天，就想着今天你毕业，让你体体面面的回家，明天一早我就给人家还回去。可算糊弄过去。是啊，儿子，快上车吧。妈回家给你炖红烧肉，还有你爱喝的排骨汤，路上还得花费不少时间，再晚就来不及做了。刚坐2小时车，先喝口水歇会儿。不累，我先换身工装，穿学士服进猪舍不方便，换完去看看育肥猪，跟你们说说我的生态养殖方案。这孩子刚毕业就这么拼，要不告诉他真相吧，别让他熬这些脏活累活。不行，还不是时候。今天他都怀疑车的事儿了，再瞒迟早露馅儿。旁边的新年区，他早晚也会发现是咱家的。我就是要看看他是不是真能沉下心干实事，不是一时冲动。等他真做出点样子，彻底放下过去，到时候整个圣木集团都是他的。都多吃点，长壮点。等我把生态养殖的方案落地，咱们就换纯粮饲料，筑通风新猪舍。陆明，我告诉你，我下周要和韩氏集团的少东家订婚了，到时候你可一定得来，毕竟以后你可没机会和我这个圈层接触了。知道了。瑶瑶，你看，陆明真来了。陆明，你还真敢来，看看这里，这才是我该过的日子，是你这辈子都给不了我。就是，要不是瑶瑶给你发请柬，你这辈子都进不来这种地方。赶紧找个角落待着吧。你就是陆明，听说你家开小养猪场的，瑶瑶跟你耗了4年，真是委屈她了。以后有我照顾她，她再也不用过那种辛苦的日子了。你家工厂主营预制菜加工，没有我们这些养猪户给你供原料，你家工厂早就停工喝西北风了。职业不分高低，靠自己双手吃饭不丢人。这小伙子说的没错啊，韩叔那话说的太狂了，没上游原料，他那工厂就是个空架子。就是，现在的年轻人太浮躁，总觉得坐办公室才体面，看不起干实业的。谁靠你们这些小散户活了？我家的菜用的可都是顶级原料，卖遍全国。你这宴席上用的就是你家工厂的预制菜吧？是又怎么样？卖得好不等于品质好。你这款红烧肉用的是普通冷冻分割肉，冷冻时间太长，肉质已经发柴，没有新鲜猪肉的香味。为了掩盖口感缺陷，调味做得过重，只能靠浓油赤酱掩盖。你别说，还真有点柴。我刚才就觉得口感不对。是啊，除了咸没别的味道了。原来用的是冷冻肉。你胡说八道！你一个养猪户懂什么预制菜？我们可是只跟圣木集团这种头部大厂合作，你们这种小散户的货根本不配进我们的工厂。是吗？我反倒觉得是你不配在陆明面前耀武扬威。沈念，你到底怎么想的？一个小养猪户也值得你这么护着？韩少，你最好想清楚再说话。你能在韩氏集团站住脚，靠的是什么？你心里没点数？你少在这里威胁我！
我是不是危险，你比我更清楚。你那个位置真的坐得稳吗？沈念，我可告诉你，既然你已经从韩氏集团离开了，那只要我不点头，你就别想再回到韩氏。谁稀罕回去？我的清河生态农业工作室刚起步，缺一个懂养殖技术的核心合伙人。你的生态养殖理念和我完全契合，有兴趣加入我吗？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懂技术，有骨气，比韩少那种人强100倍。你竟然拿我和这个养猪户比，信不信我一句话让你们2个在这个行业混不下去？陆明，听见没有？韩硕一句话就能让你在行业里混不下去，没想到离开了我，你居然只能靠女人混饭吃，真是越活越回去了。我同意，刚好我家有3栋闲置的老猪舍，还有一个大仓库，不用租场地，直接在那里干，成本能省1大半。合作愉快。念念这孩子和他妈一样，都是这么倔。少儿虽然是我的私生子，但毕竟也是他弟弟，现在居然为了个养猪户，当众跟亲弟弟撕破脸。韩总，用不用我下去调解一下？不用，他不过是一时赌气，等撞了南墙，自然会回到韩氏集团。他跟那个小商户合作，掀不起什么风浪。这就是沈念吧？快进屋，我刚蒸好包子。爸妈，我们想用咱家那3栋闲置猪舍创办清河生态农业工作室。行啊，刚好离得也近，以后妈每天给你们做饭。你想干什么？爸妈都支持你。我负责养殖技术和饲料研发，你跑市场对接客户，咱们分工明确，早晚有一天会把清河这个名字打响。我们一定会成功的。都12点了，快吃点东西吧。我看这姑娘可比那个方瑶好多了，你看她俩多般配呀。确实不错。您好，请问咱们店里需要猪肉供应吗？没名气的小作坊，别浪费我时间。您要不先试订100斤，如果品质不行，我们1分钱不要。行吧，明天凌晨4点送到后厨。要是品质不行，以后可别让我在这条街上再看见你。谢谢您给我们机会。那种小作坊送来的能好到哪儿去？居然完全没有腥臊味儿，比我之前进的肉强多了。咱们签长期供货协议，现在就签。韩总，陆明也算是我的一个优质客户，就这么丢了不好吧？我还听说他们跟城西那家西餐厅签了长期供货协议，以后肯定会在我这儿进口。我不管这些，我只告诉你一点：1个月内，那狗屁清河绝对会被我们韩氏搞倒闭，你自己掂量着办。不就是陆明跟沈念开的一个小工作室吗？至于动这么大干火？你懂个屁！沈念是我爸明媒正娶的前妻生的女儿，是韩氏名正言顺的继承人。要不是当年我妈带着我进门，韩氏早就成他的了。现在他搞的这个清河工作室，要是真做起来了，我爸肯定会对他另眼相看。到时候他要是回来跟我争家产，绝对会变成个大麻烦。原来是这样，那我们得赶紧想想办法啊！放心，我早就吩咐下去，养猪离不开饲料，我只要在这方面动动手脚，他们绝对寸步不进。沈念，我让你连饲料都买不到，看你还怎么翻天！最近的饲料是怎么回事？价格涨了这么多，一袋精料420，猪吃了只长膘不长肉。再这样下去，咱们清河根本支撑不了供货需求，信誉一破，清河的口碑就毁了。账上的饲料存货只够坚持40天，不仅经常合作的饲料商涨价了，就连其他饲料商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一听是咱们清河，直接就把电话挂了。我去找饲料商老赵谈谈。赵哥，上次那批饲料再给我发10吨，价格涨2成，我也认。走吧，我这儿没货。可你仓库里明明就堆着货。小陆啊，你也别为难我了，你出去打听打听，咱这块谁还敢卖给你饲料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
韩氏集团的少东家发话了，谁敢卖给你饲料，就是和他们韩家作对。小陆，我是干小本生意的，得罪不起人家。没饲料可怎么办啊？那就别买那些袋装精疗了，咱仓库还堆着玉米，地里也有红薯藤、花生秧，拌在一起发酵试试。发酵？对啊，我毕业论文里还提到过微生物发酵饲料，我怎么把这个给忘了？这种饲料的关键在配比，要把干湿度掐准了。儿子，遇到啥问题就来问你老爸我，在这方面我还是有点研究的。陆明，我这些饲料你说不要就不要了。我听说你还想用那些烂叶子做自源饲料，哼！你这批猪要是吃了你的饲料没死绝，我当着你面把这烂叶子全吃了。你想落井下石，卖我高价次品粮，我当然不会要。至于我的猪，也用不着你操心。现在全行业没人敢卖你一粒饲料，我愿意卖你，你早该烧高香了，居然还管是不是次品粮。结果你居然宁愿拿烂叶子喂猪也不识抬举。收起你的抬举，我不需要。还有，我喂我的猪吃什么，自然由我自己说了算。好，那我就等着看1周后你的猪都被喂死，到时候别跪着求我把饲料卖给你。成了。陆明，过去1周了，你用烂菜叶子喂的猪估计快死光了吧？刚好我手下还有个食品加工厂，如果你愿意把那些残猪贱价卖给我，我也能勉强收一点，给你回回血。不用了，我的猪好得很，你少逞强。就你那些烂叶子喂出来的猪，能活着就算命大，难道还想卖出好价？我给你个良心价，3块钱10斤，整篮打包，现金现结。不卖。就你那残了的猪，3块10斤都够抬举你了，你还不卖？好，我今天倒要看看你那死猪是不是长了金标。这怎么可能？这是那些次品料喂出来的。我养了20年猪，什么料出什么肉，一眼就能知道。你的那些次品料可养不出这种雪花肉。你们真做出来自研饲料了？对，所以你的货以后清河一袋都不会再要。老板，那咱们那一仓库的次品料怎么办？闭嘴！我们走。陆先生，我是圣木集团的张太明，我们董事长听说您能用红薯藤喂出雪花肉，所以想请您明天来集团聊聊合作的事儿。是行业头部的圣木集团。好，什么时间？明天上午10点，我们会派车去接您。圣木集团可是全国出了名的大企业，如今我们的公司也算是走上正途了。那不是陆明吗？还真是，保安怎么看的门，什么人都往里放。陆明，你怎么混进来的？难道是跟踪我们？我来办事。办事？你一个小养猪户来圣木集团能办什么事儿？该不会是打听到我今天来谈合作，特意跟着来碰碰运气吧？就是，清河那种小作坊，连给圣木提鞋都不配，估计是想来求人家赏口饭吃，好回去救你那快倒闭的破猪窝。保安，把这人赶出去！就他这种人，要是能当圣木的客人，我当场把这大理石地转吃了。陆先生，路上辛苦了。董事长特意交代，让我好好听听您那套把烂叶子变成金料的法子。张总，您是不是认错人了？他就是个小养猪户，怎么可能会您说的那种法子？韩总，陆先生是我亲自请来的技术顾问，你如果再对陆先生进行侮辱，我们圣木集团绝不会坐视不管。不可能，他那个破清河怎么可能入得了圣木集团的眼？陆先生，先由我的助理带您过去吧，他们交给我解决，您不用跟这种人浪费时间。保安，把这2个闹事的人给我请出去，以后不准他们再踏进圣木集团一步。韩少爷，请吧。你不是说陆明就是个书呆子，他怎么会那什么破法子的？我也不知道他怎么会突然这么厉害。不知道？你跟他谈了4年，连他什么本事都没摸清。现在清河要是做大，沈烟的女人就会回来威胁到我的地位。方阳，我提醒你，你要是还想不好怎么整垮清河，我看我也没必要跟你结婚了。陆明，都是因为你，韩少才会这么对我。刘彪，来街边咖啡馆一趟。发酵饲料比普通饲料成本降40%，肉质超过进口黑猪标准，
目前你是业内唯一一个成功做出发酵饲料的人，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把这门技术出售给圣木？多谢张总赏识，但清河只谈合作，技术是不卖的。这样也行，我们集团也做饲料生意，利润55分，如何？成交。姚姐，你找我？韩少把我扔在大马路上，说想不好怎么整垮清河就不跟我结婚了。我现在才明白，只有你对我是真心的。韩哥他怎么能这么对你？我现在只有你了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你想我怎么帮你？你在韩氏这么多年了，手里肯定有不少门路，你帮我对付清河好不好？好，只要能帮到你，哪怕是上刀山下火海，我也愿意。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。这帖子是凌晨发的，如今全城都在传。那个帖子你看到了吧？客人们现在都在退订，服务员都被追着问肉是不是从你们这儿买的。这周的货就先暂停吧，等你们拿出说法再说。我们每批都有正规检测报告，随时都可以公开。我也难做，互相理解一下。等风头过了，咱们再联系吧。咱们本来都准备签合同了，现在居然出了这种事，我们公司就暂时不考虑了订购，你们的风险太大。张总，再给我们一点时间。等等看吧，等风头过了再说。客户们全停止订购了，再这样下去可不行。有2家餐厅来电说要观望，还有1家直接说让我们先赔偿他们的名誉损伤。外头都快吵翻天了，你打算怎么办？咱们身正不怕影子斜，先把每批猪肉的质检报告全部整理出来，另外把造谣的账号和内容全部截图保存。那些客户不一定等得及，那就把资料先发给每一个客户，让他们自己看。先把证据列清楚了，咱们再一笔一笔算账。圣木集团对清河农业进行了全面核查，各方面全部符合标准。所谓的违禁添加剂和病死猪，纯属子虚乌有。张总，圣木为什么愿意为一个小作坊背书？因为清河的技术通过了我们圣木集团的认证，它值得我们为清河背书。这是造谣传播的证据链。我们已经核实了你提交的证据，会依法对嫌疑人进行传唤。站住！刘彪，你涉嫌通过网络散布谣言，损害清河农业商业信誉，这是拘留证，请你配合我们的工作，跟我们走一趟。好，我跟你们走。不要被抓了，肯定是那个陆明报的案。死的家伙，居然敢动我的人！什么？刘彪被抓了？都上新闻了，还能有几个？陆明敢把我兄弟送进去，这一招给我等着！对，清河农业下周可以供货，多少？300斤，先付定金再排单。陆明，上午来了15家餐厅、10家社区超市，现有的猪栏可不够了。之前被人造谣说咱们的猪肉有毒，现在有圣木的背书，反倒是让全城的餐厅都知道清河了。清河的订单排到3个月后了。是的，现在业内都说清河的饲料技术独一无二，喂出来的猪肉品质比黑猪还好。不少跟韩氏合作的餐厅都说预制菜里的猪肉不是清河的就不定了。陆明不就是一个小养猪户吗？他凭什么？还有件事儿，是关于沈念小姐的。董事会里开始有人议论，说清河要是做大了，沈念在业内的声望就要比您要高了，那公司继承人的事儿就要再斟酌了。我绝对不会允许这样的事发生，不能让他们再发展下去了。立马给我找清河的漏洞，我要让他们在1个月内从业内黑马变成死马。老陆，你看那俩孩子天天忙得脚不沾地的。清河现在的订单都排到3个月后了，现在忙点也好，说明咱儿子这条路走稳了。我看沈念那姑娘可比那个方瑶强多了，咱儿子的事业也有了起色。要不等忙完这阵子，就跟他们挑明咱家的身份。先不急，月底有农牧企业交流会，我给儿子准备了一份大礼。什么大礼？到时候你就知道了。这份礼绝对够让全城的人都重新认识咱儿子。3个月，销量暴跌30%，换了5家供应商，肉质还是发柴。消费者说我们的红烧肉像嚼橡皮，韩氏这块牌子都快崩了。爸，之前那家供应商报价低2成，我就想着能节省一点成本。节省成本？你省的是韩氏的命啊！
就为了吃那点回扣，你把公司的根都给刨了。韩少，要不是看在你是我儿子的份上，你这位置早换别人坐了。韩总，业内现在都在传清河的猪肉是本地最好的，他们现在手里攥着最好的货源，不如咱们就请陆明过来谈谈，由他给我们供货。不行，爸，沈念是清河的合伙人，他要是进了韩氏的大门，董事会那帮人会怎么想？我的继承人位置……继承人，你先把销量给我拉回来，再谈继承人的事儿吧。韩总，这是陆明的号码。想我韩柏林纵横商界40年，这还是第一次要低声下气的去求一个毛头小子。陆先生，我是韩氏集团的韩柏林，我们现在急需优质的猪肉货源，清河的猪肉是业内公认的第一，所以我想邀请你们来谈谈合作，条件随你开。韩总，我需要先和沈念商量后才能答复您。好，我等着。沈念，你怎么在这儿？谁允许你来韩氏集团的？当然是韩董事长。我们约了10点谈合作，如今9点50，所以我没空跟你在这拉扯，浪费时间。我家柏林在忙，你们去小会议室等着吧。你们倒是坐得住，把这儿当你们的办公室用了。清河每天有很多事要处理，正好利用空档。这会议室要打扫，被他们这样的闲人占着，像什么话？不必理会一些破防人。沈念，你少在这里装清高，别以为我不知道，你还想着回来分家产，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！韩家的一切都是我们少儿的。刘雪，我今天来是谈合作的，没心情跟你扯这些。不妨告诉你，我们清河的账上可不缺韩氏这一单，但如今的韩氏缺了清河的货，还能撑几天？你威胁我？不是威胁，是事实。你要是做不了主，我们可以直接联系韩董事长，或者联系董事会其他成员也行。你给我站住！只要有我在，韩家的大门你永远都别想回来。我怎么不知道？韩家现在由你说了算。柏林，我出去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陆先生，不好意思，让你久等了。清河的供货标准和价格都在里面。念念，好久不见。韩董事长，我们今天来谈的是生意。对，谈生意。清河的条件，韩氏全接受。另外，我想请沈小姐担任韩氏事业部的顾问。韩董事长，清河刚起步，我抽不开身，顾问的事儿您另请高明吧。这丫头比他妈脾气还硬，不过也确实跟他妈一样有能力，少儿这方面是比不过他。正式合同明天送到清河。陆先生，您这个合伙人可真是找对了。儿子，念念，白天你们不在，快递员送来的急件，说是圣木集团的，我拆开看了，是圣木企业交流会的邀请函，这下全国的大人物都能看到你的本事了。圣木集团举办的大型农牧企业交流会，不仅邀请清河参产，还有我上台飞生态养殖经验。真的？那我去给你准备新衣服，那种大场合可不能穿工装去。儿子，这交流会可是你露脸的好机会，但也容易被人盯上。不说别的，韩生肯定也在受邀名单里。他来了正好，之前清河被污蔑的账还没来得及跟他算呢。圣木集团的交流会，咱们也要去吗？陆明都去了，我为什么去不了？真是没想到，陆明那个养猪户居然也收到了邀请函。不过也好，能在各个大老板面前羞辱他一顿，我这口的气才能顺下来。哟，这不是清河的陆总吗？怎么走路不长眼啊？难道是在猪舍里待久了，连路都不会走了？就是，也不看看自己什么身份。这次交流会邀请的可是业内大佬，哪是你这种小养猪户能混进来的？我能站在这里，当然靠的是自己的本事。生态养殖真搞笑！你以为交流会是你家开的？你还想上去分享？我看你还怎么分享！
没关系，清河的发言稿我备份了很多，你随便撕。你故意看我笑话？是又怎样？方瑶、韩少、王天宇，你们除了仗着自己父母的势力欺负别人，还会干什么？那我就让你看看我还会干什么！保安，来把这俩人给我赶出去，别让什么人都往会场里钻！王少，这位先生和女士有邀请函，我们不能驱赶他们。你们居然敢不听我的！你们知道我爸是谁吗？我爸可是圣木集团的副董事长王坤。你们要是得罪我，就都别想干了！你们在干嘛？陆先生，董事长特意安排您在第一排主讲席，请跟我来贵宾室稍作准备。王坤可真是生了一个好儿子啊！不知道的还以为圣木集团董事长姓王呢。张叔，我不知道这小子真是这次交流会的主讲嘉宾啊！你这个逆子！陆明先生跟我们集团有非常重要的合作，你要是再敢闹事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爸，你怎么帮着外人骂我？自己不学无术，只会丢人现眼，我还不能骂你两句？陆先生，实在对不住，是我教子无方，让你受委屈了。我们走吧。陆明，这事我跟你没完，别急，看我等会儿怎么治他。张总，犬子不懂事，让您见笑了。都赶紧进去吧，别误了正事。下面有请青年企业家代表、清河生态农业创始人陆明先生，为我们分享生态养殖技术的创新实践。清河的新型发酵饲料，核心在于微生物菌群对农副产品纤维的分解，能让成本降低40%。肉质达到进口黑猪标准。大家别被他骗了，他的技术根本不是自己研发的，而是剽窃圣木集团的商业机密。我早就说他一个小养猪户不可能有这么大本事，原来是个小偷。这种人根本不配站在这个讲台上，应该把他赶出去。这是圣木集团董事长多年前上传到公司知识库的文件，上面清清楚楚地写着微生物发酵饲料的思路。他陆明今天讲的这个技术，分明跟我们董事长的一模一样。这不可能，清河的技术分明是陆明独立研发的。独立研发？他一个刚毕业的大学生，哪来的这本事？还真把自己当专家了。我看他分明就是一个贼。陆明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我确实不是第一个想到这个方案的人，但我要告诉大家的是，这个思路是我父亲教给我的。我父亲是一个普通的养猪户，养了20-30年的猪。他年轻的时候也琢磨过这个配方，但当时条件有限，没有成功。我也是经过几百次的实验，才研发出了现在的新型发酵饲料。这些都是清河的全部研发资料，从陆明的大学毕业论文到几百次实验记录，再到专利受理通知书，每一页都有日期和签字，能经得起所有专家和媒体的核查。这些数据非常完整，董事长的文件只是一个初步思法，没有具体配比和数据。陆明做了大量的创新和改进，两者有本质区别，不存在剽窃。什么？难道真是他自己研发的？陆明真这么厉害？丢人现眼的东西！清河的技术经得起任何检验，
怎么可能？陆明他就是上学时候成绩好点，怎么可能这么厉害？他到底还有多少东西是瞒着我？今天除了和大家教农业技术之外，我还要告诉大家一个重磅消息：圣木集团的创始人兼董事长会直播宣布圣木集团的下一任董事长。圣木集团的董事长都好些年没公开露过面了，而且也没听说过他有孩子啊。这几年都是王坤副董事长在管公司，估计这次就是宣布让他接班。毕竟董事长再不出现，这公司都快姓王了。那王天宇以后岂不是要成圣木的少东家了？咱们可得巴结着点儿。进入公司10年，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那以后圣木的事儿岂不是都由我们父子俩做主了？恭喜小王总，以后你可就是圣木的少东家了，别忘了兄弟啊。王少，以后可得多关照我们韩氏啊！我早就看出来您有大气运，有您的金口玉言，某些人就算偷了别人的东西不承认，往后也难再翻身了。哪里，都是多亏了我爸的多年打拼，我才能跟着沾光。不过嘛，有些确实也该认清自己的位置。他们在说你。随便，嘴长在他们自己身上。听说他剽窃的事儿还没完呢，以后圣木的董事长要真是王坤，他以后可怎么混啊？王少刚才放话了，等他爸上位，第一个让青衣关门。事情还没定论呢。圣木集团的董事长能在10年内将集团做成头部，必定不是等闲之辈。那王坤虽然资历久，但他连儿子都教不好，新任董事长还真不一定是他。陆先生，等会儿闭幕式上您还要上台领取年度生态农业创新奖，请先准备一下吧。好。别灰心，刚才只是小插曲，等到你爸我当上了董事长，咱们有的是办法收拾那个陆明。好，到那时候，我不仅要告他剽窃，还要让所有饲料厂跟屠宰场都不准跟他合作，让他的清河彻底破产。对，到时候咱们联手把他赶出这个行业，看他还怎么得意。王瑶，你说是不是？当然，他那种人只能一辈子喂猪。还有20分钟，天宇，去整理一下自己，等会儿跟着我一起上台。好的，爸。韩硕，你去盯着点陆明，可别让他跑了，我要让他看着我在台上风光。王少，您辛苦了，喝杯咖啡提提神儿。还是红酒更能配得上王少。等闭幕式结束，我们给您摆庆功宴。王副董掌舵圣木集团，那可是众望所归。以后咱们行业规矩还得王少您来定。陆老板，你怎么不说句话呀？是在担心什么吗？恐怕他心里清楚得很，等王少上位，第一个收拾的就是他。陆明，你现在跪下求饶，说明王少还能给你留条红路。我的路用不着让别人来留。陆明，敢不敢跟我打个赌？赌什么？如果今天我爸当上董事长，你就关掉清河农业，永远离开养殖行业。如果不是，我就当着所有人的面给你道歉，并且再也不踏进圣木集团一步。王少提的这条件不是明摆着要逼死清河吗？现在谁不知道下一任董事长就是王总啊？就是，这赌约陆明接了，不就是找死吗？可以，但如果我赢了，你不仅要给我道歉，还要当着所有人的面承认你诬陷我剽窃。没问题，在场的各位都是见证。陆明，你就等着滚出这个行业吧。
记住你说的话。接下来进行颁奖环节，有请清河生态农业创始人陆明先生上台领取年度生态农业创新奖。这个奖杯你拿了也没意义，毕竟要不了多久，你们工作室就要倒闭了。是吗？那我等着。紧张吗？不紧张，因为无论结果怎样都不重要，就算输了，我也有能力东山再起。最后，就是本次交优会最重磅的环节。接下来有请圣木集团的董事长为我们直播宣布下一任董事长的人选。看到了吗？那以后就是我爸的办公室了。等会儿看我怎么收拾陆明那个小子。这背影怎么那么像我老爸？大家好，我是圣木集团的董事长。居然连声音也这么像。感谢各位多年来对圣木集团的支持与厚爱。今天我在这里将正式宣布圣木集团的下一任董事长。圣木集团的下一任董事长就是一定是我爸，我爸！陆明。从今天起，陆明先生为圣木集团唯一继承人、预备董事长，受执行导师职，进入核心决策层。现任董事长职务仍由我担任。怎么会是陆明？不可能！我爸当了10年副董事长，应该是我爸才对。怎么可能？我在集团工作了10年，居然被一个毛头小子压了下去，这怎么可能？他就是一个小养殖户。坐下，还嫌不够丢人？怎么会让我来接手这个偌大的集团？我跟圣木集团董事长甚至都没见过面。散会。下个月圣木总部举行陆明先生受职仪式。陆总，恭喜恭喜！以后圣木的事儿还得您多关照。陆总，我手里有个生态养殖项目，正想找圣木合作。王少，您往哪儿走？王少，刚才您答应陆总的事儿，在场各位可都是见证人，你不会忘了吧？王副董，令公子不会是想不承认了吧？我王坤的儿子输得起。我王天宇诬陷陆明剽窃，在此道歉。从今天起，再也不踏进圣木集团一步。爸，我在圣木当了10年少东家，现在什么都没了。还不是你太蠢，随随便便的跟人打什么赌？那现在怎么办？现在他是继承人，我是副董事长，只要我还在圣木一天，他就别想顺顺当当接班。本月议题：清河农业申请使用圣木全国渠道销售网络。陆明，你是清河创始人，又是集团执行董事，你来说说。清河的猪肉品质已经验证，需要圣木的渠道快速铺向全国，这是双赢。好事，但按集团章程，外部品牌接入圣木渠道需经3道审查：资质审查、品控评估、法务合规，每道间隔不少于10个工作日。清河不是外部品牌，是集团战略合作伙伴，而且品控评估上个月就通过了。上个月是清河饲料的品控，现在是猪肉，品类不同，流程不同。李总，您说呢？按章程，猪肉属于生鲜品类，确实需要单独评估。单独评估要多久？30个工作日，30天。中秋节的销售旺季，清河等得起，市场等不起，那就让市场等。圣木10年靠的不是抢跑，是规矩。张总，您说呢？董事长的指示，清河合作优先推进，但王副董说的也有道理，流程合规，集团才能稳健。陆明，不是我不支持，是规矩在这儿，我一个人说了不算。下周董事会，我第一个投赞成票，怎么样？年轻人慢慢来，圣木的门道深着呢。董事长让我转告你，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，但活人得让规矩替你说话。陆先生，王副董让我给您送份资料，他说您看了就明白。王副董说，清河的合作伙伴圣木都有权重新审核资质，这是为您好，毕竟您现在是继承人，不能跟来路不明的小作坊扯上关系。告诉王副董，清河的合作伙伴我一个个谈过，来历零明明我心里有数。王坤托你流程，你就绕过流程。这些人是圣木技术委员会的成员，其中3个是我母亲当年的老同学。你母亲？她是农科家，王坤能掌控圣木日常，但掌控不了学术圈的人脉。
沈念，你还有多少事是我不知道的？等你正式当上董事长，我再慢慢告诉你。爸，陆明现在是继承人，圣木上下都捧着他，我还能做什么？做什么？做你擅长的事，搅浑水。韩柏林害怕得罪陆明，把韩少架空了。他现在手里没实权，但名义上还是韩家的人。韩少，他连韩氏都保不住了，能有什么用？韩少没用，但他恨比钱好用。你去点火，我来煽风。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办？韩少，聊聊。陆明现在是圣母继承人，如果沈念回了韩氏，你和我都是他们脚下的灰。你想说什么？我爸在圣母有实权，你在韩氏有旧部，我们联手专攻清河。清河倒了，陆明这个继承人就是笑话。怎么攻？陆明现在背靠圣木，资金、技术、渠道，我们哪样比得过？这是清河发酵饲料的核心参数，我从圣木技术部一个老同学那里弄的。我们开新公司，用清河的模式，打清河的价格，请清河的客户。你哪来的？这你别管，我就问你，干不干？我要陆明身败名裂，我要沈念再也不敢消下韩家的家产。我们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，韩少信你，我可不信，你也得参与进来。我需要在清河的工厂里加入一个内鬼，这个人选你来。好，刚好我有一个人选。小雅，有个事儿你得帮我。陆总，您看本地美食论坛10几个帖子，说咱们猪肉有异味，吃了拉肚子。凌晨2点集中发布 ，IP 地址集中在3个区域，有人买水军。又是这一出，查。我是陆明，清河创始人。有人说我们的猪肉有问题，我今天直播，从未带到出栏，全程透明。这是清河的核心饲料，玉米、豆粕、红薯藤发酵而成。各位可以截图拿去任何机构检测。分割、包装、冷链全程监控。我们的检测报告在官网实时更新。这车间比我家厨房还干净。刚查了，清河的检测报告是真的，造谣的出来走2步。直播间风评反转，咱们这是给陆明做了嫁衣。删了再发，买更多的水军，招更大的号。没用，陆明现在背后是圣木，圣木的公关团队，你买多少水军都冲不过。得换个打法，他不让我们黑他，我们就让他自己黑自己。什么意思啊？清河不是直播透明吗？那就让透明变成事故。陆总，不好了！3号发酵池的温控系统昨晚被人砸了，现在温度飙升，这批料全废了。什么时候发现的？凌晨4点换班的时候，值班的老刘说他上厕所回来就听见报警器响。老刘人呢？在休息室吓懵了。陆总，您看，这个人戴着口罩、帽子，从围墙翻进来，直奔3号车。围墙有红外报警，为什么没响？被人关了。凌晨2点17分，系统显示检修中。谁关的？值班记录上签的是周雅。周雅，凌晨2点，你在哪？在宿舍睡觉。监控显示你进了中控室。我去喝水。可是监控上拍到了你的脸，你知道吗？陆明，我错了，是韩氏逼我的。周雅，你知道这批料值多少钱吗？我不知道，他说只是关个报警器，砸个面板。40万。报警，人证物证交给警察。周雅，方瑶和韩少把你当枪使，你自己把自己当什么？清河与圣木的联合实验室需要采购3台发酵设备，预算已经技术委员会审核通过，请王副总签字。设备采购超过500万，需经董事会投票。480万，运费、安装、调试加起来不止500万吧？李总，您说呢？按集团财务口径，确实可能超支。王副总，这3台设备清河已经付了全款，圣木只有需要提供场地和人员，您卡的不是预算，是时间。你现在还不是董事长，按章程，我有权对任何超支项目提出异议。下周董事会再议。他在拖你，下周董事会他会联合元老派，把项目压到下个季度。下个季度，清河的竞争对手下个月就能复制我们的设备。爸，陆明今天什么反应？表面云淡风轻，实际上心里应该急得不行。除了我们圣木，谁还能提供这么大的场地？急了好，急了就会出错。田宇，
你那边准备的怎么样？韩少已经注册了浩和农业，办公地点、设备、人员全部到位，就等清河的配方参数。参数从哪儿来？清河技术部有个老同学欠我人情。你确定这参数是真的？我测试过，发酵周期、菌群配比跟清河一模一样。田宇，这不是游戏，参数泄露是商业犯罪。难道要看着陆明骑在我们父子两个头上吗？说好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别用。陆总，最近1个月有7笔大额订单，签完合同后，客户突然取消，违约金只付了10%，远低于行业惯例。客户名单，3家是浩和农业的新客户，另外4家查不到背景。浩和，韩少注册的那个公司。更奇怪的是，这7笔订单的签约时间集中在每个月的15号，而15号是盛木向清河结算货款的日子。你是说有人在卡清河的现金流？不只是卡，是精准打击，知道我们哪天进账，就提前1天挖走客户。清河内部还有钉子，磨边翘了，湿气进去，菌群就杂了。爸，集团里有人卡我，卡你什么？设备采购、流程、资金。我明明是继承人，但事事都要经过副董事长签字。你知道养猪场怎么防黄鼠狼吗？围栏防不住，黄鼠狼会打不动，你得在洞口埋夹子，等它自己踩。儿子，谁是黄鼠狼，谁是夹子，你想清楚。陆总，按您的要求，通风系统、自动温控、粪污处理，全部按欧盟标准来。工期3个月。2个月，清河等不起3个月。沈总，这加钱、加人2班倒，出了问题我担。你最近花钱越来越大手笔了。盛木给了清河5000万授信额度，不用白不用。王平签字了。他没钱，但张太明以董事长特批的名义绕过了他。张太明这是把宝全压你身上了。不是压我，是压清河的模式。爸说的对，猪栏门堵了，猪会自己拱动。陆总，这肉质我干了20年，没见过更好的。价格呢？比进口黑猪贵30%，但值。下周起，我们店全部换清河的货。这是本月第37家。37家不够，我要让全城的居民都吃到清河的猪肉。陆明，你变了。哪儿变了？以前的你随遇而安，能卖多少是多少。现在你有野心了。以前我只有3间猪舍，现在背后有盛木，有清河，有几百号人靠我吃饭。我不能退，但有一条不变。什么？猪吃什么，我说了算。清河新基地的环评报告已经通过，请王副董签字，启动设备采购。环评？新基地那块地以前是化工厂旧址，土壤重金属超标，这环评怎么过的？第三方机构检测，土壤指标全部合格。第三方？哪家第三方？是不是跟清河有合作关系的？我提议重新委托独立机构检测，在结果出来之前暂停新基地所有流程。重新检测需要多久？45个工作日。王副董，您知道清河新基地的地以前是什么？化工厂，是我家的老宅基地。20年前，我爸在这儿盖了第1间猪场。土壤有没有重金属，我比任何第三方都清楚，因为我在那片地上摔过桥、流过血、埋过我养的第1头猪。40万5天，但我会等不起，等您签完字，或者等您签不了字的那一天。想办法弄一批问题饲料栽赃给清河，只要清河的招牌砸了，陆明就完了。这要是失败了，可是要坐牢的。你这么胆小，还妄图和沈念争真。韩叔，你已经被韩氏架空了，没有我，你连浩河的房租付都付不起。干不干？今晚给我答复。不行，这是投毒，出人命的事儿。你爸让我干的，你现在说不行不行？可要是失败了，我们可就真的什么都没了。干！陆明把我当垃圾扔了，沈念抢了我的一切，我什么都没有了，还怕什么？
土是好土，就是碱性强了点儿，得掺点腐殖酸。爸，你怎么懂这个？养了20年猪，猪拉什么屎，地长什么草，我一眼就知道。儿子，有人要在这块地上做文章。您怎么知道？早上在围墙根捡的，有人塞进来的，写着土壤有毒，小心。这是警告。是儿，有人想让你怕，让你退，你退了，这块地就归别人了。养猪的都知道，狼来了不能跑，跑了狼就追，得站着，手里攥着棍子。跟清河的味儿一样，菌存配比一模一样，发酵周期也按您给的参数控制的。韩少，我爸说计划暂缓。暂缓？设备开了，原料进了，工人工资发了，你跟我说暂缓？我爸收到风声，陆明在查浩河的资金来源，他怕什么？他怕陆明知道他副董事长跟浩河有勾结。王天宇，你爸让我投毒的时候可没说过暂缓，现在想撤，晚了。你爸的声音全在这儿，你和你爸要是敢撤，我就把这录音发给陆明。你敢？我什么都没有了，有什么不敢？这味儿跟清河的真像。清河的技术，浩河的价格，您试试，同样的猪，喂浩河的量，出栏周期缩短10天。但浩河没名气啊，我们养猪场讲究招牌，用没听过的饲料，老板不放心。圣木集团知道吧？浩河的技术源自圣木内部研发，和清河同根同源，只是还没正式发布。圣木，那试试。签，首批货我给您打7折。陆总，城西3家餐厅本来跟咱们签了下季度的约，刚才全反悔了。为什么？说浩河的饲料比咱们便宜30%，而且说是圣木内部技术。便宜30%，它的成本压得住吗？压不住，但他在烧钱抢市场，想把我们拖垮。拖，看谁拖死谁。通知所有合作餐厅，清河的饲料下季度起价格下调2成，掐额部分从我的个人授信里扣。你的个人授信，那是圣木给你应急的。现在就是应急。陆明降价2成，我们的7折现在只比他便宜1成了。我爸说不能再烧了，浩河账上只剩20万。20万，购买多少不合格的催长添加剂？你疯了！这是违法的，是出问题要坐牢的。这不是毒，是能让猪快速长肉的东西。检疫一查，指标全超标，正好栽赃给清河。王副董，浩河的饲料配方与清河相似97%，而清河的核心参数只在圣木技术部存档，您解释解释。相似度高，说明清河的技术泄露了。陆明，你应该自查内部管理，而不是质问我。内部管理我查过了，3个月前，技术部一名员工辞职，辞职前他复印了清河的全部档案。李总，按集团章程，核心技术档案外泄，责任人是谁？档案管理负责人，也就是技术部经理。技术部经理是谁提拔的？我提拔的，但那是5年前了。陆明，你想把脏水泼我身上，得有证据，不是相似度，不是辞职员工，是白纸黑字的签过字的证据。对了，新基地的环评独立机构的报告出来了，土壤重金属超标，项目暂停。你家的老宅一地
看来不太干净。独立机构的报告，土壤重金属超标，这不可能！你爸在这养了20年猪。检测点。什么？报告上的检测点不是我们的基地，是隔壁的废弃化工厂。有人换了检测样本，独立机构，怕是王坤的独立机构。独立机构绿野检测，法人叫刘建国，是王坤的大舅哥。公司注册地址是王坤名下的一套房产。换样本、伪造报告、暂停项目，王坤的手段越来越脏了。但这些都是间接证据，刘建国可以推得一干二净，王坤更可以。但有了这个，就是直接证据。3个月前，王坤在技术部内部会议上明确要求整理清河的核心档案，准备外部合作，会备份了。张总，您为什么要冒这个险？董事长10年前跟我说过，圣木不是他一人的，是整个行业的。我等了10年，王坤不是那个人，你是。张总，3天后董事会，我要王坤当着所有人的面解释外部合作是什么意思。你疯了！这是添加剂，出人命的。出人命？我加的是营养强化剂，剂量控制在国家标准边缘，检疫查出来，顶多罚款，不会坐牢。你早就计划好了。王天宇，你爸让我投毒的时候，可没关系过我会不会坐牢。现在你想撤，晚了。陆明，你的清河，你的圣木，我要你一样一样，全没了。3天后的董事会，你有把握，有证据。但王坤在董事会还有3个元老支持他。3个元老，你知道他们最怕什么吗？什么？怕董事长。董事长10年不露脸，但他们10年没见过董事长发火。你猜，如果董事长突然开口说一句话，他们会站谁？爸，董事长是神秘人物，连张太明都见不到真人，他怎么可能突然开口？儿子，有些事儿你等着看。韩总，这批货价格还能再降？已经比清河低30%了，再降我亏本。但清河昨天宣布，下季度价格下调20%，还附赠养殖技术指导。您的浩河除了便宜，没什么优势。技术指导，陆明亲自上门给养猪户讲课。对，听说他已经跑了10几个县，手把手教。陆明，你还真是一个打不死的小强。银行催贷，供应商要账，工人要工资。韩少，浩河完了。完？没完，我还有最后一招。最后一招，投毒。韩少，王天宇已经跑了，你一个人扛得住？王天宇那个废物，他爹让他干他不干，让他跑，他跑得比兔子还快。韩少，你自己玩吧，我不奉陪了。浩河农业低价倾销，客户流失，资金链断裂。韩树那个废物3个月就撑不住了。爸，我早说过，不能靠价格战。你说过？你说过什么？你除了会花钱、会惹事儿，还会什么？天宇，董事会3天后，陆明手里有技术部的会议记录，有绿野检测的背景资料，他要在会上把我盯死。那怎么办？怎么办？要么他死，要么我死。这里面是陆明清和新基地的全部环评资料，你去找韩少，告诉他想在饲料里加料，得知道猪从哪来到哪去。新基地的猪检疫流程全在这里。爸，这是要出人命的。出人命？我们输还是陆明输？你选一个。韩总，这是毒药啊，猪吃了会死的。
不是毒药，是营养剂。按我给的剂量，猪不会死，只会长得快一点。韩总，我不干了，这活儿我干不了。跑得了吗？我要举报清河农业的饲料有问题。清河新基地被举报饲料添加剂超标。各位，陆明先生作为圣木继承人，他的清河出了这种事，圣木的声誉……王副董，检测结果还没出来，但董事会需要评估风险。我提议暂停陆明先生的继承人资格，直到调查清楚。王坤，我们是经济犯罪侦查总队的，你涉嫌泄露商业机密等多项罪名，请跟我们回去接受调查。王坤被带走了，经济犯罪、泄露商业机密、指使他人破坏生产经营，数罪并罚，10年起步。王天宇呢？跑了，昨晚出国，目的地不明，但他名下的资产已经全部冻结。另外，董事长让我转告你，3天后授职仪式，他会亲自出席。亲自？他不是从来没露过面吗？因为你值得。王坤进去了，10年起步。王天宇跑了，资产冻结，韩少也被抓了，他已经是穷途末路，好好的牌打得稀烂，竟然想了个这么蠢的招数，把自己和王坤都送进去了。儿子，你知道王坤最恨你什么吗？什么？不是恨你抢了他的位置，是恨你轻而易举的能够达到他达不到的高度。3天后授职仪式，董事长要亲自来。爸，您去吗？去。我得看看我儿子穿西装像不像个董事长。浩和农业法人韩少涉嫌投毒嫁祸、破坏生产经营，已被警方刑事拘留。圣木集团原副董事长王坤因涉嫌泄露商业机密、指使他人犯罪，同日被批捕。韩少投毒嫁祸，我韩柏林一辈子纵横商界，没想到养出这么个孽子。董事长！圣木集团继承人陆明成功肃清内部蛀虫，即将正式受职。瑶瑶，吃点水果。韩少那个废物靠不住，妈再给你找个。妈，别找了。我要去找陆明。找陆明？他现在是圣木继承人，我跟他谈了4年，4年，他知道我的一切情好。妈，沈念才认识他几个月，他凭什么？瑶瑶，当初是你，当初是我不对，但我后悔了，我现在后悔了，不行吗？授职仪式的流程，张总发过来的，董事长会亲自颁发印鉴，全程直播。董事长从来没露过面，为什么为我破例？因为你值得。陆总，有个叫方瑶的女人说想和您谈谈。去吧。陆明，我错了，当初是我鬼迷心窍，是我妈逼我的，我真的后悔了。方瑶，错过就是错过了。我现在爱的人是沈念，请你不要再来纠缠。
你都听到了。你得意了，抢了我的位置。你的位置，方瑶，陆明从来不是谁的位置，他是人，不是椅子。你知道陆明每天几点起床吗？你知道他一天要在实验室待多久吗？你不知道，你只知道他给你买了多少包多少口红，所以你不是错过，是从没拥有过。授人仪式的西装我帮你挑好了，藏青色配你。你挑的，我穿。他不要我，他当着沈念的面说错过就是错过。瑶瑶，别哭了，妈在给你找。找什么？找第二个韩叔，第二个王天宇。都是你们，你们从小教我要嫁有钱人，要过好日子。你们教我感情不值钱，只有钱才值钱。现在我信了，我信了20年，结果呢？方瑶还会再来？不知道。你会心软吗？不会。沈念，我爸说过一句话，猪栏里的猪走了就是走了，再回来也是别人的猪。陆叔叔说话挺有意思的。他养了20年猪，话糙理不糙。3天后你就是圣木正式的继承人了，紧张吗？不紧张，但我有个问题一直想不明白。什么？董事长为什么选我？明明我跟他从未见过。等见到董事长问问不就知道了。授职仪式的最终流程，董事长会亲自颁发印鉴，并宣布一项重大决定。什么决定？董事长没说，只让我转告你准备好，接得住。接得住？接什么？3天后你就知道了。瑶瑶，你去哪儿？去找陆明，最后一次。瑶瑶，他不要你了，你不要再去找他了。妈，你知道我这4年最后悔什么？后悔听了你的话，后悔把他当提款机，后悔没在他穿工装啃馒头的时候说一句我陪你。这次我不听你的了。陆明，你一定需要这个吧？王天宇的藏身地址，他之前打电话说过这个地方有他家的房产，被我听到了。为什么给我？我会向你证明，我比沈念更适合你。陆明，我方瑶永不认输。沈小姐，韩董事长突发脑溢血，正在抢救，在中心医院4楼。怎么了？韩柏林突发脑溢血，在医院抢救。你想去看他吗？我不知道。每次想起我妈一个人带着我在乡下受苦，而她却在城里享清房，我就恨得牙痒痒。可现在听说她快不行了，我心里却很难受。沈念，想去就去吧，别因为仇恨让自己有一辈子的遗憾。他再不好也是你爸，他快不行了，你不去，以后会后悔的。可我怎么面对他？我怎么面对那个毁了我妈一生的男人？我怎么面对那个让我从小没有父爱的男人？不是为了他，是为了你自己。去把该说的话说了，把该放下的放下。仇恨像一根刺，扎在心里，疼的只有你自己。拔出来，才能往前走。您是家属吗？病人情况很危险，需要家属签字。韩柏林，你欠我妈的，欠我的，这辈子都还不起。我要让你活着，活着看看，没有你，我照样能撑起一片天。我要让你知道，我妈的女儿不比任何人差。你来了。医生说你醒了，我来看看，不是关心你，是怕你死了。韩氏集团乱成一锅粥不？当年我不该找刘雪，不该跟你妈离婚。你从小没了父亲，在乡下受苦是爸的错，是爸鬼迷心窍。
现在说还有什么用？我都已经长大了。这是韩氏集团70%的股份转让书，在我住院前就已经准备好了。从今天起，韩氏是你的。为什么给我？韩氏是你妈跟我一起创下的，是我俩的心血，除了你，交给谁我都不放心。我不能让她毁在别人手里。你不怕刘雪来闹吗？这些年我也没亏待她，但是该是你的就是你的，她觊觎不了。她要是敢来找你的麻烦，直接把她赶出去。我答应你，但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妈。但我有一个条件。你说。我接手后，韩氏集团必须改姓沈，这是我妈的姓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做，我相信你能把集团做得更好。沈总，哦不，沈董事长，韩氏改名沈氏，这么大的事儿，是不是太仓促了？咱们这些老臣子跟着韩董事长打天下的时候，您还在乡下玩泥巴呢。韩柏林董事长亲笔签字，70%的股份已经转让给了我。从今天起，韩氏集团正式更名为沈氏集团。有异议的，现在可以提。70%，没有异议，没有异议。我知道你们当中有人不服，但我告诉你，沈氏现在现金流只够撑2个月，供应商在催款，客户在退单，银行在抽贷，再这样下去，3个月后沈氏就不存在了。什么？那我们的工资怎么办？工资才多少？主要是分红怎么办？所以我将进行大刀阔斧的改革，想走的现在可以走，我绝不懒，补偿按最高标准给，想留的就跟我一起把沈氏从泥潭里拉出来。很好，散会。韩柏林这个老东西，居然把股份全给了沈念，我跟着他20年，20年，到头来我什么都得不到。各位来宾，圣木集团继承人受职仪式正式开始，有请圣木集团董事长出场。爸，陆明，那不是陆叔叔吗？各位，我是圣木集团董事长陆正阳，今天我要把圣木交给我的儿子陆明。儿子，你比我想象的还要争气。清河圣木，你靠着自己一步步走到了今天。陆正阳，原来是你！10年前在畜牧业峰会上，我就觉得你非同一般，没想到你藏得这么深。韩先生，您该休息了。陆正阳，咱们这辈子斗来斗去，最后成了亲家，值了。儿子，妈瞒了你10年，妈每次见你都得穿旧衣服，都快憋坏了。妈多想告诉你，咱们家有钱，你不用那么辛苦。妈，我知道你们是为了我好，我要是早知道家里有钱，说不定早就飘了，哪还能做出清河，哪还能遇到沈念。儿子，圣木交给你了，但爸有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圣木和清河合并，但清河的品牌保留，独立运营。你的生态养殖模式要在全国推广，3年内建立100个示范基地，带动100万农户增收。这本来是我的计划，清河就是我的根，我不会丢。陆明，外面有媒体要采访，另外沈氏集团的贺电已经发到圣木了，我代表沈氏恭喜你。念念，你爸身体怎么样？恢复的不错，在乡下休养。他说看到陆明接任，他也就放心了。去吧，记住，从今天起，你代表的不仅是圣木，还是整个行业的良心。我明白。一起。你是圣木董事长，我只是沈氏的小董事长，我跟着你。沈氏这个季度营收增长40%，生态养殖原料供应已经成为我们的核心业务。砍掉部分业务虽然短期亏损，但长期来看是对的。沈总，沈氏的老客户有些还在观望，他们担心换了董事长，品质会不会下降？品质是沈氏的命，通知所有合作方，欢迎随时来基地参观，全程直播，品质透明，谁敢在品质上动手脚，谁就是沈氏的敌人。念念，爸在乡下种了点菜，周末你能和陆林回来吃顿饭吗？爸想想一家人聚聚。好，我们一定去。圣木集团的下一步是全面推广生态养殖模式。我计划3年内在全国建立100个生态养殖示范基地，带动10万农户增收，5年内覆盖全国所有省份。这个计划很大，但资金方面，100个基地，每个基地投资5000万，总计50亿。资金不是问题，
沈氏集团会跟投20亿，另外我已经联系了农业部，申请专项补贴30亿，剩下的圣木自有资金和银行贷款。陆总，王坤的旧部还有几个在关键岗位上，他们似乎您愿意接受心魔的留下，待遇不变；不愿意的，好聚好散，补偿按最高标准给。但有一条，谁要是背后搞小动作，别怪我不客气。王坤就是前车之鉴。各位，圣木不是王坤的圣木，也不是我陆正阳的圣木，是行业的圣木。我们的目标不是赚钱，是让国人吃上放心肉。少儿，妈一定会救你出去。妈去找律师，妈去上诉。救我？你拿什么救？韩氏都变成沈氏了，咱们什么都没了。你跟着爸20年，最后连离婚协议书都没得到，你拿什么救我？都是沈念，都是他！妈，别折腾了，这辈子是我咎由自取，你也放下吧。在想什么？在想韩少，他毕竟是我弟弟，虽然同父异母，虽然他曾经害过你，但血脉断不了。等他出来，如果愿意，可以来清河，从基层做起，凭本事吃饭。你倒是大气，他可是差点毁了清河的人。人都会犯错，关键是犯错了能不能改。韩笑在牢里，如果能想明白，出来就是新人；如果想不明白，那就让他继续想，直到想明白为止。陆明，谢谢你。谢什么？谢谢你，让我相信，这个世界上还是有真心换真心的。我们散了吧，咱们之间早就该结束了。20年前，我就不该把你带进这个家。韩伯礼，我跟着你20年，给你生了儿子，你就这么对我？20年，你跟着的是我的钱，不是我的情。现在我没钱了，沈氏是念念的，你跟着我也没用，这些年也没亏待你，你不要去纠缠念念。你没有心，我当年真是眼瞎了才跟你。报应，都是报应。少儿，妈来看你了。来看我笑话，看我这个阶下虫。妈是心疼你。心疼我？你从小就拿我跟沈念比，你说她是婚生女，我是私生子，你说我不如她，偏要处处比她强，你说爸偏心，说爸不爱我。我跟你说那些不是这个意思。我拼命想超过沈念，私生子才像刀子一样扎了我一辈子。我以为只要有钱有权就能让人看得起我，结果呢，我把自己送进了牢里。原来是我害了你，少儿，妈错了。妈不该破坏别人家庭，不该把你生在这样一个位置上，是妈害了你，是妈的贪心毁了你。妈，这辈子咱们都错了，等我出来了，咱们好好过日子，别再折腾了。妈都听你的，你在牢里好好改造，等你出来，妈带你回老家重新开始，那里没有人认识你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沈念，你凭什么可以获得我想要的一切？瑶瑶，别看了，咱们回老家吧，好好过日子。回老家，回那个破县城，我方瑶这辈子不能就这么输了。陆明本来是我的，沈念抢了我的男人，他抢了我的一切。沈念，你把陆浩还给我！沈念，方瑶，这人疯了，快把他拉开！快报警！我没事，别担心。沈小姐没什么大碍，额头擦破了，轻微脑震荡，休息几天就好。好的，谢谢医生。方瑶呢？已经被警方逮捕了，涉嫌故意危害公共安全，情节恶劣，应该会判得不轻。我真不敢想，你要是出了事，我怎么办？傻瓜，我命大，死不了，我还要嫁给你。瑶瑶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妈的心都碎了。妈，我现在才知道坐牢是什么滋味。暗无天日，每天踩着缝纫机，听着机器的轰鸣声，数着日子过，一天像一年，一年像一辈子。我苦命的瑶瑶，当初爸妈应该劝你和陆明在一起。妈，你知道刘彪吗？那个为了我去坐牢的男人。我当时只觉得他是个傻子，可现在我才明白，原来他是真的爱我。而我所有把真心爱我的人，刘彪、陆明都推开。瑶瑶，是我们害了你。我们从小教你要嫁有钱人，
感情不值钱，给你灌输了错误的价值观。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我什么都没了，钱没了，人没了，自由也没了，连尊严都没了。瑶瑶，爸错了，爸不该教你这些，是爸害了你。爸这辈子最后悔的就是没教你做一个好人。瑶瑶，等你出来，咱们回老家好好过日子。妈再也不逼你了，妈只要你平平安安。好，等我出来，咱们好好过日子，平平淡淡才是真。这可是我看中的风水宝地，专门盘下来开发成了鱼塘，一定能钓到不少大鱼。做这半天了，一条鱼都没见到。钓鱼这事儿不能急，老韩，当年在世木业峰会上，我就觉得你是个聪明人，就是聪明用错了地方。你要是当年好好过日子，秀提现在也在旁边跟咱一起钓鱼呢。老陆，你就别挖苦我了。这辈子我争权夺利、勾心斗角，最后才发现最珍贵的是你们这些老伙计。什么韩氏集团，什么董事长，都是过眼云烟。上钩了，老韩，你看钓鱼比养猪有意思吧？有意思。以后咱们三个老家伙就在这鱼塘边钓钓鱼、聊聊天，等孩子们回来看咱们，这辈子值了。爸他们在乡下过得挺开心的，3个老人一个鱼塘，比咱们这些做生意的快活多了。是啊，等咱们老了也回来钓鱼，好不好？好，不过到时候你得教我钓鱼，我可不会，我只会养猪。陆总，王天宇被引渡回国了，那个泄密的青海员工也被捕了，一个也没跑。方瑶呢？故意危害公共安全，情节比较严重。方瑶，我们之间的恩怨到此为止了，希望你出来后能重新做人。沈氏这个季度营收增长40%，发展不错。沈总，老客户反馈很好，说沈氏的品质比韩氏时期更稳定。品质是沈氏的命。通知所有合作方，下季度起，沈氏的产品全面接入圣木的渠道网络。我们要让全国人随时随地都能吃到美食。我把您的心血救活了，而且活得比以前更好，没有让您失望。下个月新一届农部企业交流大会邀请你做主旨演讲，你呢？我是嘉宾，坐在台下给你鼓掌。沈念，嫁给我吧。这枚戒指，我前段时间看到后，脑海里立马浮现出了你的脸。我告诉自己，我一定要努力赚钱，给你买下它。我愿意，这辈子、下辈子都愿意。陆明，我把念念交给你了，你要好好对她。她这辈子吃了太多苦，你要让她幸福。爸，您放心，我会用一辈子对她好。老韩，咱俩现在是亲家了，来干一杯！拜拜。各位，我不是什么商业奇才，我只是一个养猪户，但我相信养猪也能养出一片天。清河的模式不是秘密，我愿意无偿分享给所有同行。这可是您自己走出来的经验啊！市场抱团做大，不是靠技术壁垒死守，整个行业变好，所有从业者才能真正受益。我们养的不只是猪，是国人的餐桌安全。我们小猪场缺技术，请问入门阶段该从哪里做起？可以先尝试农作物发酵饲料，就地取材，降低成本。后续我们还会配套技术指导和保底收购渠道。陆总，您年纪轻轻取得如此成就，是源于家传的经商经验吗？这倒也不是，我爸瞒了我10年，说家里是普通养猪的。10年后我才知道他是圣木集团董事长，所以我对商业接触的不多。那您是怎样取得了成功的？因为这10年，我学会了脚踏实地，学会了用双手创造价值。我希望在座的每一位，不管你现在做什么，都不要忘记自己的根。陆总，谢谢您，我们养猪养了一辈子，一直靠经验吃饭，从来没想过还能这么养。您的技术救我们这些小两户啊！陆总、沈总，太好了！刚才有30多家企业当场提交了合作申请，愿意加入我们的生态养殖联盟。按之前的计划，我们不仅要输出技术，还要帮他们打通销售渠道，让农户真正赚到钱。沈氏已经准备好了预制菜的订单，只要基地的猪肉达标，我们全部包销。陆总，来了5位养殖户不肯走，他们买了浩河的劣质饲料，猪大面积掉膘生病，快赔光了。浩河倒了，韩舍也抓了，他们现在投诉无门，但我们没有义务管这些，别影响了基地进度。都是同行，不能见死不救，把他们请到接待室，我亲自过去看看情况。陆总，谢谢您，用了您的饲料和方法，我们的猪已经开始长肉了。我们本来都准备拆猪舍外出打工了，是您给了我们继续干下去的希望。大家别客气，都是靠双手吃饭的人，跟着联盟干就不会再被坑了。这是生态养殖入门手册，有问题随时打电话。下个月我们在你们那里开免费技术培训班。现在我才明白你为什么要无偿分享技术，能帮到这么多人，比赚多少钱都有意义。这只是开始，等全国的基地都建起来，咱们就安心办婚礼。
陆总、沈总，太感谢你们了！我们村一直靠种地为生，收入微薄。这个基地建成后，能带动2000多户农户增收，真是给我们送来了及时雨啊！村长客气了，这是我们应该做的。以后我们会派技术人员常驻基地，手把手教我们教小猪，保证大家的收益。我们还会在这里建一个预制菜加工，不用外出打工，在家门口能就业。姑娘，谢谢你，以后我们的日子更好了。真美，好看吗？好看，全世界最好看。其实我一直觉得婚礼不用太奢华，只要有你在身边就好。我知道，我们就在乡下老宅办婚礼，邀请最亲近的家人和朋友，在我们开始的地方开启新的人生。姐夫，谢谢你们来看我，我们来看看你，在里面还好吗？挺好的。我报名参加了监狱里的养殖技术培训班，学了很多东西。以前我总觉得只有有钱有权才是成功，现在才明白，脚踏实地才是真。亲手编的，祝你们新婚快乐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做了很多伤害你们的事，对不起。等我出狱后，我想去清河的基地干活，从头开始。好，我们等你，好好改造，出来后重新做人。瑶瑶，你在里边过得咋样？妈，我挺好的，我在里面学了缝纫，现在已经能独立做衣服了。等我出去后，我想开一家裁缝店，靠自己的双手吃饭。好，妈支持你。等你出来，妈给你凑钱开店。妈，对不起，以前是我不懂事，让你和爸操碎了心，以后我再也不会了。傻孩子，说什么对不起？只要你好好的，妈就放心了。这个喜字贴在大门上好不好？好，贴高点儿，喜庆。我把红包都准备好了，明天给孩子们当改口费。妈，您歇会儿，我来贴。爸，韩伯伯，你们也歇会儿，这些活我们来干就行。没事儿，妈高兴，明天就是你们的大喜日子了，妈心里比谁都开心。时间过得真快啊！还记得1年前，我还要在清河的生存发愁，没想到现在就要结婚了。是啊，这1年发生了太多事，我们一起经历了风雨，也一起看到了彩虹。陆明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里，让我感受到了爱和温暖。傻瓜，该说谢谢的是我，谢谢你一直陪着我，支持我，没有你就没有今天的我。今天是我儿子陆明和儿媳沈念结婚的大喜日子，作为父亲，我心里非常高兴。陆明、念念，我希望你们以后能互敬互爱，互相扶持，不忘初心。陆红，你小子一定要好好对念念。念念，这枚戒指是我自己画的设计图，麦穗代表我们扎根的土地，猪鼻子是我对我有的暗号，它不是什么天价钻戒，却藏着我所有没说出口的心。陆明，你总能把最平凡的日子变成最浪漫的模样。往后不管是守着猪舍，还是管着企业，我都永远陪着你。我和你想的一样。往后余生，风雪是你，平淡是你，清贫是你，荣华也是你。